人参、红枣、水、冰糖。好，所以这两道也是可以同时进行的。当然了，当然了。好，那我们就从那个甜汤先让它下锅，因为就可以不管它哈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银耳哈，它是一个白木耳，是一个胶质很丰富的食材。那通常我们买的时候，妈妈你要买的颜色就是要让它自然，你不要买那个很白很白很白的，那可能有走过药水，这样子就不好。好，好，然后回家之后，我们用清水去做浸泡的动作。你刚刚看那一朵，它挖起来刚好。好漂亮哦。对，然后呢？这底下的地头，如果它有硬硬的地，你就把它摘掉。那如果没有，你就可以这样子。哦，像大家都说这个吃燕窝干嘛呢？对不对？浪费钱，吃银耳的效果。那如果你要常常保养的话，你可以就是一次把它多做一点，然后放凉了，冰在冷冻库，随时拿出来复热就可以吃了。对，而且这道冷的热的都好吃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用快锅来煮这道，因为要把它的胶质给煮出来哈。好，好。直接就先把发泡的银耳放进我们的快锅里。好，然后你帮我加点点的热水。热水。老师说停就停。好，可以把它再放一点，再放一点哦。要基本上要覆盖一嘿哈。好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那也不要过多，因为过多其实你要一直在喝那个水。哦。好，那刚好安尼白白啊，哎有料安尼。好，然后我们今天放点红枣。那红枣的话，通常我会把它去籽。为什么呢？把豆角料还没碰空哦，它会让我们容易胀气。对，好，把它放进来。好简单哦，看老师做。很简单啊。好，那我今天搭配让它有味道是放什么？是放那个鲜人参。我就这样，你现在拿剪刀了是不是？对。啊，不是吗？你知道你一拿剪刀，其实当然是 OK 的啦。哈，那我自己在家里面呢会怎么样？直接用菜刀。对。你直接切块啊，你可以买了，然后这样子用，不用一次整根就煮完，因为它很有味道，鲜人参做菜很有味道。然后我们可以这样子，比如说我黑桃，我就干嘛切几段，对，然后呢先把那个汁啊，哦，汁倒进来。哦，我懂你意思。对，因为这是什么酒制的，对，好，然后鲜人参的人参皂苷在补养上面是非常好的。哦，所以我只需要取下你需要的量。对，为什么？你知道，因为这样子才不会跟砧板，哪怕你很干净的砧板，因为我们一根不用一次都用完啊。对对对对。你要用多少你就切，哦，多少，那它就不会接触到外面的。对，然后剩下的再把它塞回去，收起来，下次煮什么人参鸡什么是可以用，这样妈妈是不是这样很方便？丢你，好，对吧？好，好用哦，妈妈要记得绝招哦。好，老师现在在切片。对，好，那就这样子。把它放进来，好，好了，一样的，快锅不用拌，然后煮了就好了。好，这样就好了，太简单了。糖的话是要起锅的时候才放。起锅才放。OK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让它煮。这年头还好瑞士人发明了这么好用的快锅啊，不然真是不知道怎么拯救我们这个。哎，在上方啊，好不胖啊。哦，这个快锅好用在这里。好，现在可以起锅了，对不对？女生凶不凶？看这时候，你看刚按的时候气是不是很满？对。然后你可以看到温柔了，就表示怎样？那我就可以开锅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轻轻一拨就开耶。哦，哇，热腾腾的，你看这种秋天，刚刚是不是非常白？可是你看一煮汤，对，然后来加点冰糖。哦，这时候下冰糖。老师，你那个人参，我可能会误会它是一个什么香菇这一类，它都可以吃的哦。对，而且冰糖最好，对不对？对，冰糖的矿物质什么的也比较多。好，闻到香味了吗？闻到香味，那个鲜人参。所以你要吃热的甜汤也可以，是啊，放凉之后吃冷汤也。你可以看到哈，像这种，尤其我觉得买鲜人参哈，你要懂得会挑。你在外面，你千万不要去挑到那个颜色好白好白，那小心它有放了什么。我们不讲药化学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它的年份也很重要。这是七年的，你家的七年的哈，甜点对，可你起码六七年以上的那才，因为什么有效？人参是吃土地的力气，地气对，所以你知道参要搬家。哦，真的。对，而且种过参的土地，十几十五年大概都不能种东西。对，那你可以看到，哎，完成了。帮助我们卡达户苦肉一旦背起来的就是这两道料理啦。